早上好，木卡。早上好，Durga。你好吗，Durga？好，木卡。你明天有出去吗？是的，我会去跑步，好的蓝色。你呢？是的，我明天有去爬山。你吃过了吗？还没有。你吃饭了吗？还没呢，我们去吃饭吧。好吧，我们去你想去的地方吧。我们可以去餐厅玩吗？好吧，你想吃什么？我想吃香饭，你呢？我想吃酱鸡饭。我们去点菜吧。你想喝什么？是的，我想要少糖的奶茶，你呢？我还在想着，我想多奶。我去跑了，也吃饭也好几，明天见。好的，明天见，再见，Durga。再见吧。